车子外面看了一排轿车往回打开，然后我们也是人家讲到那个，讲了很久，车站第一次看到停了那么多。干嘛前面要看啊？太无聊。是啊，你就看到你是哪里？这下面还炸开，好漂亮！那一张是不一样的。你看下面很多烟花，这个很多。烟花，怎么是那个声音啊？哎呀，声音不错，比较热闹。到底有没有回答我？还好今天晚上有，他说再见，所有人的舞台上的人都被呛死了。出现什么拜拜啊什么之类的。对对对。